和森哥啊、流浪哥经常先连一连，我们就可以差不多就有机会连到小鬼了，就能连到鬼哥了。我是一直站在岸上，海纳百川，谢谢小星星，谢谢。袁姐吃到什么程度啦？那得一开播几千万的时候，几千万人的时候，反正一开播十分钟之内达到60万赞，太难了。哎呀！1万人足矣啊！还在吃，看你咋样了，挺好的，袁姐，放心吧，我的姐姐，我最好的姐姐啊！哎，多吃点。7000人左右，60万很快的。刚才我们不是也达到7500人了吗？但是是急速流量，急速流量。我那会儿跳舞的话，应该停留下来让大家点点赞来。没有你，像离开水的鱼，快要活不下去，为什么不能在一起？表情没有一个好看的，都好看。我是一只鱼，水里的空气是你小心眼和坏脾气，没有你。你别搞怪啊，沉淀。你这是害我，你这是，我天哪。不能在一起，有来有去。沉淀能点到60万，能。沉淀有专门的那个点赞的呢，沉淀有专门点赞的。你想去欢迎，不然的话怎么能迅速一下30万赞呢？能给我推荐一下吗？沉淀每天都在咱们直播间呢。回到从前，欢迎。哎，对了，妖精哥，你把我之前那些丑照，你给我发点啊，我把它弄成头像，把它弄成图片啊，或者是咱们搞怪的直播搞怪的那些照片啊，都给我发过来，我全给你们弄成那些。感谢我们飘飞云阳亮出粉灯牌，谢谢。你好雅，你好雅，可以亮个灯牌吗？左上角黄色的桃心。要的就是不好看的，要的就是可丑可丑的。我是一只流星千年的火。新年好，感谢亮出粉灯牌。千年修行，千年孤独，夜深人静时听见我在哭，灯火阑珊处可不是做头像，黑粉代表团。什么叫黑粉代表团呢？袁姐真的极漂亮是吧？袁姐那必须的，袁姐还有几张照片我不给你们放过去啊，不然你们看了早就流鼻血了，跟你说。公司同事多。那个星空哥沉淀他们是公司里面的同事，同时在给我点赞。一直等待千年的湖，千年
千年孤独。欢迎我星星哥。谢谢我星星哥，我看到你我就激动了。身材 nice， 谢谢你，谢谢。我们一起感谢一下我们星星哥啊！谢谢星星哥，我刚才已经都准备好音乐了，准备被拿下的感觉了。好的好的，世界哥，好的，你先去忙，先去忙。这会儿是不是小鬼开播了？欢迎流浪哥，欢迎。我们直播间的兄弟们，我们一起欢迎一下我们新哥啊！欢迎新哥。是我卡了吗？我看一下。谢谢我新哥1000抖币的大红包，谢谢。感谢我新哥，谢谢我新哥1000抖币大红包，我天哪。新哥你有没有想听的歌曲啊？目前没有啊，那你想看跳舞吗？不是，我问这个问题就是说，你要是有喜欢的歌曲的话，静静可以即兴为你跳一支专属你的舞蹈。感谢祥云亮出粉灯牌，谢谢。你休息一下吧，还好啊，还好啊，跳开了就好了，身体活动开了就好了，没啥要求的。这样吧，新哥，你今天都帮了我这么大的忙啊，你这样吧，新哥，你喜欢慢一点的歌曲还是快一点的歌曲？我帮你选一首，给新哥唱一首《思念成沙》。白狐这个是不是属于舒缓的，喜欢国风类型的。哎呀好。中国风类型的，也就是古典音乐类型的。思念成沙现在还是有欠缺的部分啊，不能拿到台面上的。好，半壶纱可以。我是一只等待千年的。这个可以吗，新哥？我来问你跳一支半壶纱。
笑尘缘给上了新歌的泡泡，谢谢谢谢浪漫泡泡，谢谢。家里没有几套那个古装啊，每次都换不过来。来成都，来首成都，好，我们一会儿啊。之前是穿古装跳，然后后来就是肚皮舞和古典舞，一起结合在一起。有时候穿那个大袖子的那种去跳的话，更加正宗一点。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，跳肚皮舞，接触肚皮舞九年半的时间。柳叶刀也不错，是一首音乐吗？柳叶刀来了，老弟，看一下啊。柳叶刀没有听过，我们放一下这首。我问了一下官方，因为之前跳舞的时候用过那个剑，但是不太敢在直播间用。如果用剑的话，我就在直播间用剑的话，会不会被提示？所以就把那个用那个羽毛来代替。这首柳叶刀是吧？这首这个没听过哎。给我最炙热的阴影，给我目光。拿木剑不是，只要是拿那种的话我都怕被提示。也是古风，因为刚才这个曲子一起的时候，我就觉得这个曲子如果拿剑去表演的话，那就绝了。拿扫把。蹲步也行。给上面乔三岁的关注，谢谢。可以，这个曲子也可以的，袁姐，这个曲子也可以的。来，31万赞，拿个儿童玩具，不是，只要是那种长的那种东西的话，你来回挥舞的时候就怕被提示。欢迎跑跑，欢迎树枝。这首曲子我收藏了。欢迎土墩墩，欢迎。这个可以啊，这个我收藏，这个可以作为开场的时候，作为一个中间的第三到第四支舞蹈用，用这个曲子。
还想看舞蹈的兄弟们，我们一起点赞，点赞上个，现在三十多万赞了，是不是？我们在进直播间，此时此刻不是挂机状态的，哥哥姐姐们，我们扣一波666啊！我看到现在突然安静了，大家是在吃饭吗？完了，朋友约我吃吃吧吃吧。一生不和谐，四天。我要我跟我劈成，我想不断的人生啊，这谎言，谎言。一大风之中前行，我想。不想去那么严重，那么严啥那么严重？欢迎星雨妹妹，感谢我们星雨妹妹亮出粉丝灯牌。哒哒哒，姐姐好，妹妹好。现在都还没有完全好，感谢我们3532加入粉丝团。那夜真的好浪漫，我陪你去看月半弯，有点害羞却很幸福，这种感觉我很喜欢。刚才你都没感谢我，没感谢你啊，谢谢你，谢谢。哎，你这个怎么读啊？啊，米乳，你这个英文单词怎么读啊？真的我都没有力气刷了，是吗？那赶紧改写啊！啊，米乳，啊米拉，这个是啊莫拉，你这个英文怎么读？主播好漂亮的意思，一梦浮生是一首歌，一大一梦浮生是一首歌吗？袁姐，感觉有点吓人，什么有点吓人呢？主播好漂亮的意思，你太会取名字了。我看一下。原来恋爱现场感觉不想象的。酒吧，一梦浮生是吧？是吧，袁姐？夜半晚，好浪漫，月光下的你显得特别的好看。是这首吗？是这首吗？感谢1432的关注，谢谢。星雨妹妹，是不是星雨妹妹点的这首歌啊？这首歌《一梦浮生》我觉得特别好听，古风。谢谢我们大坤哥的小星星，谢谢。
看一下我们今天的直播推荐。浅浅深深，在一念之中暮褪色温存，看一夜星辰映照阳不退，挥一角人间抛宿命之吻，六界傲天真，一梦浮生皆是爱恨，世事漫如流水纷纷，落笔生花似目浅浅深深深深。终于今天场观人数终于达到了10万人。哎呀，太不容易了，前几天场观人数掉下10万人了，把我着急的。日月和鸣，欢迎。这个 AMO 啊，不要再进入直播间带这个红包的节奏啊，我们直播间大哥大姐想发就发，不想发的时候千万不要带大哥大姐的节奏啊，我特别讨厌带大哥大姐的节奏啊，大哥大姐想发红包是大哥大姐自愿的事情，不要带节奏。浅浅深深深深。的孤独的折磨，你是在城市的灯火，谁是我茶哥呢？梦幻气球跳一段 disco， 你和我别着急，妈妈听我说，这么害羞做什么，我对你折磨。来，我们一起嗨起来。窗前明月光，望着窗外开始幻想，剪不断理还乱，你刻印在我心上，夜色太惆怅，先生你别慌张，十里秋几多秋，不如靠在我身上。过了3点钟早已模糊了真相，是漂漂亮亮，我都不放心上。夜晚的孤独太折磨，感谢我袁姐。我等时代的你，我是不是爱情？猜个花海出来。
张，夜色太惆怅，喧声别慌张，十里秋几多愁，不如前面跳的感觉腰快断了，哎。当当的无人间